执勤的东西还蛮多的，而且一下要切这边，然后一下要切过来，然后如果你有一个切没切过去，一个不 ready 的话，下一个可能就没办法做了哦。所以第一个，你环境一定要先 ready。像刚好他的同学是这个起不来，理论上如果说第一个啦，你不要中文档名，就是要假。像上个礼拜有同学就放在中文档名。第二个，你不要不要放随身碟吧，哈。然后还有什么？不要重复执行，好像都还蛮稳的，对，哈。然后，OK，第一个你要执行起来。然后还有啦，防火墙开起来，好像 OK 了，哈。其他大概会遇到这个问题，其他我就想不到什么问题了，哦，被占用。对，会被，可是那些破理论上不太会有其他会，安装别的也哦，IIS 可能啦，比如说你可能 IIS，如果你本身电脑本身已经有安装那个 IIS，也有一个就是占用那个80的 port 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是比如说一个改80，一个改8080这样子，也有这样。我之前也是啊，同一台电脑 run 两个 server 也可以啦，只是说你可能要把 port 号改成别的，要不就把 IIS 改，要不就是改那个 Apache 啦。不过建议啦哦，你们就如果要练习的话，找一台环境单纯一点的电脑啦，不然的话你光要找问题的话，所以有同学如果遇到问题哦，干脆你换一台电脑比较快啊，因为你说你要把那个问题找出来哦，对，你装比可能比你要去做那件事情还要更困难哦，重来比较快一点点。OK，所以像我在做的之前，我就找一个环境是干净的，再来 run 就 OK 了。哦，你不要花太多时间在，就是枝节的问题上面，因为重点你是要学 PHP 的，啊，你不是要学troubleshooting 的，哦，你不要学这个怎么样找问题，哦，最后去啊 Google 找破号嘛，找回来绕一圈，好像还在原地。哦，OK，第一个的话就是把这个环境 ready，第二个好，特别注意就是这个网站哦，啊，如果你新增过之后你就管理。这个它就会有这个出现嘛，你就是大概就是流程吧，哦，你就习惯之后的话，以后就很顺的把它做出来，好，然后再来就可以开始工作了。反正第一个啊，就是 Sam，然后第二个是 Dreamweaver，那另外呢哈，刚刚有同学下载那个云端有放一个嘛哈，啊之前有同学有问问题说，哎为什么打开之后没法 run 哦？其实很简单嘛，按。如果不能 run 有没有？好像有同学问哈，是就按右键，哦，用管理者身份执行就搞定了。好，如果你打开，哎，奇怪，它跳出一个像那个 Win 八或者是 Win 七六四比较新的啦，它肯定有更新过，它就会有那个哈，安全性比较高的，所以你就按右键，用管理者身份执行就 OK 的。好，啊，那个版本的话。也比较方便，也是可以放随身碟，随身碟 run 没问题，哦，好，那这是第二个，所以你已经有 server 又有工具了，啊，就可以开始 work 了。其实最重要的是开始 work，哦，不是去解决那些枝节的问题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就是说，我们要把上个礼拜那个范例改写一下。好，那改写怎么？第一个当然就是把下面多一个密码，然后把这边多一个。有没有？就是也是按名称改成 passwd 好了哈，这个部分应该没问题了哈。第二个的话就是说你要传送，那传送给谁接呢？你另外把这个 PHP 另存一个变成二，里面怎么接哈？那这边的话程式很简单哈，主要是什么 get 的有没有传递过来？我想用 get，因为我这边用 get 了，所以这边也用 get。然后如果等于好，等号等号，这个是，如果它的字串过来的东西是 A B C，而且 P 这个也要打对哈，这个对应到刚刚的名称，password 如果一二三的话，那我就怎么样呢？login 的变数就放一个 yes，反之就不放了哈，反正就是只有这个地方会放 yes 啊，如果错误的话，我就不理它哈。那这个地方底下再做一个判断，如果它是 yes 的话，那登录成功；反之的话呢，那就登录失败。那这个地方我们来 run 一下，一个看这个地方哈、哦、run 出来。不过呢，可能会有两个问题，什么样的问题呢？OK，好，我们来假设我先打一个错误的好了，登录
好，第一个呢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什么状况？乱码。那怎么办呢？其实这里面哈，牵涉到就是说，更多里面有个这边吧哈，编码对不对哈？你就要把它改成什么 ？Big file， 就，好有没有？那如果说，可是问题来了，你想说，那如果每一次都要这样，user 也不可能说他知道这样改嘛，所以其实很简单嘛。如果说你今天哈做完这个网页之后哈，假如说出现乱码的话，各位不知道知不知道，怎么样哈把这个 PHP 的内就是它的那个预设的编码做修改，啊，其实这个是比如说网页它预设的编码是 big file。那我如果今天要改成 UTF-8 的话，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哈，传递过来的东西是 UTF-8， 那我这个地方网页预设的，我就把它改成 UTF-8 就好了。那怎么改啊？特别重要，其实，在那个尊位里面呢，如果要改那个它的编码方式的话，你可以从哪边呢？最简单的当然哈，从那个修改里面的页面属性，页面属性里面的话哈，你就找那个。这边好像我印象中是有个什么标题跟编码方式。那如果说哈，因为如果你们开新档案的时候，预设有可能是 big file。那可是哈，一般我建议就是说，如果你在 PHP 里面哈，建议呢，无论是在网页，无论在 PHP 里面，或者在 MySQL 里面，一律哈全部改为什么 UTF-8， 这个 Unicode 的 UTF-8， 这样就搞定了，再也。可以哈，远离乱码，因为哈，有些同学就是，比如说，有些部分用 Big File， 有些地方用 UTF-8， 那你要什么接收到之后再转码，转来转去，转来转去，转到最后哈，你也搞不清楚哪一个到底是什么编码方式，所以干脆好了，以后哈，一律你的编码方式，无论是网页，无论是 PHP， 它的编码方式。在修改里面哦，页面属性，通通改为什么 UTF-8？ 这样的话呢，一劳永逸，按一个确定。这里的话，我们再来试一下，把它 save 一下。save 之后哈，再 run 一下，这个地方哦，一样哦，你可以从什么预览于 Chrome 好了哈。OK， 那打开来之后，再登录哈 ，ABC123 登录 ，OK， 登录成功。OK， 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如果你把它 save 之后哦，它就不会再找你麻烦了。不需要说，一进来奇怪怎么乱码，那你总不可能跟 user 说，你就更改一下编码方式就好啦，哦，他可能觉得说，哪有那个工程师，哦，这样 ，OK， 好，所以不过这是第一个问题，编码方式修改。第二个问题就是说，如果你是那种工程师，搞不清楚 get 跟 post 的差别的话，你就会犯了一个很大的一个，算是一个问题，你会发现哦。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问号？对 ，username ABC password 123登录成功。当然哈，这个逻辑上应该也说得过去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登录的人是你自己啦，所以应该不会有别人知道你的账号密码。可是哈，如果你真的这样设计的话，那刚好别人有其他人从那个人的后面经过的时候。他瞄了一下，哦 ，ABC 123，那不就密码就被知道了吗？不过这种可能性比较低啦，因为你登录的是你自己看嘛。但是如果有那种，那就不对啦。所以怎么办呢？就是不能用 URL 传递参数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变成要把这个地方哈，改为什么呢？不能够显示这些东西。那如果说你要不显示的话，怎么做？哇，我们上礼拜有大概讲过了哈，其实，在那个PHP 或者其他的动态网页技术都一样，最重要的哈，第一个把什么呢？游标放这个虚线的红色虚线里面，对不对？再点一下这个缝了，反正就把这个表单圈起来。第一个一定要做。第二的话呢哈，你就把底下的方法改成什么？改成 post， 好不好 ？post 之后的话呢，记得把它 save。Ctrl+S， 那这个时候有哪个地方做改变呢？在这个地方，哈 ，mensr 等于 post 啊，其实上就是这个参数了，哈。不过呢，如果你是用那个 post 哈丢的话，
那记得哦，你接的那一边哦 ，PHP 里面哦，你不能用 get， 你用 get 它就有点像你今天是什么，你丢一个棒球过不，你丢一个足球过去，结果对方是用棒球手套在接，那就不对了哈、所以两边不能不搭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就把这边把它改成什么 post， post OK， 这边把原来 get 改成 post。然后另外一个也用 POST， 这样子的话哈，传递之后呢，就不会有那个，就是说，上面不会 URL 哦，所以 save 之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如果你要 test 的话，一样从这边在预览为在 Chrome 里面哈，我们试一下，理论上应该这个 OK 的哈，然后再按登录，这个时候有没有登录成功？但是怎么样，这个地方？没有东西的，有没有？这样的话才是正确的。不过有同学上个礼拜问一个问题说，老师那为什么不干脆哈，全部都用 POST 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你高兴你用 POST， 全部都用 POST OK。可是有的时候说真的哈，有些东西根本没有隐私的问题，而且以后哈，如果说你今天不见得一定用什么表单参数传递。我今天我直接可以在上面修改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。如果说我今天，很简单的，就是说我只要传递，那个没有隐私的问题的话，你就不太需要到 POST 吧。而且有的时候，给别的网页传，就你自己不是只有你自己的、你可能给别人，他也会知道说怎么传递参数的话，那这样子的话 ，GET 当然会比较方便一些些哈、所以你可以视情况而定啦哈、视情况而定。OK， 这里的话，请各位试一下。把那个这个地方哈、稍微做一个修改啊，记得就是说几个，第一个把第一个哈、我们传递的这个网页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那个 get 啊，另外就是说呢哈、传递过来如果有乱码的话，记得就是在这边修改里面页面属性啊，把这个编码方式哦，记得全部通通改成 UTF8 哦，这样的话就一劳永逸的哈，来画面先换给各位试试看哦。